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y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关注我的频道，免费福利送不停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非常好用的软件，它可以让你在苹果手机上自动把 TikTok 这些需要签名的这些 APP 自动延长它的签名，不用再用那个电脑什么来签名的啊。大家知道以前这个大家用双开的东西也好。用那个 TikTok 也好，之前的方法呢，要么用 Sidelocker，要么用那个 Outstore，或者用那个 S 助手，配合电脑连到电脑上来一个进行一个手动的签名续期啊，7天续一次。那么今天这个软件呢就不用了，安上手机上以后呢，只要通过它签过名的软件 APP。那直接在上面手机上就可以直签，非常的方便啊。好的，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我们首先来到官网，这个软件叫牛蛙助手啊，牛蛙助手，它是一款移动端呢必备的非常好用的工具啊。对于这个 iOS 系统和 Mac 系统。来讲的话，非常的 OK。那么它使用方法呢是 Windows 端跟这个 Mac 端都可以安装这个软件，然后连到你的苹果手机都可以操作的啊。那我们以这个 PC 端为例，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这边点下载就可以了啊，这边点下载就可以了。那本身我是已经下载过了啊，我在这里就不下载了。那这个软件的话呢，它的最大亮点就是 APA 签名，也 APA 文件签名，全球首款移动端可使用 Apple ID 签名导入正式签名。第二个亮点就是虚拟定位，那这个我们一般用不到，对吧？OK，我们来到桌面，这个就是我已经下载好的这一个牛蛙助手啊，我们点击它。点击运行之前呢，我们还是一样啊，把杀毒软件什么的关掉，360什么的关掉它啊，不然的话它会爆病毒什么的，很麻烦。我们把它退出来，OK，点运行。那它提示，请安装 iTunes，并且请接手机到电脑。啊，这一个的话呢，它安装的时候是有一个非常讲究的一个方法啊，就是说你在安的时候呢，本身你之前假设电脑上已经安了这个 iTunes 的话呢，那你必须要把它卸载，重新装一遍，啊，重新装一遍，然后再用这个牛蛙助手来安装才可以的，不然的话它识别不到。所以说这一个，那我们把它关掉。我之前也是呢。我之前也是安装了这个 iTunes 的，那我现在要把它卸载掉。它为什么要安装 iTunes 呢？它是利用 iTunes 连接手机电脑，它来识别，然后牛蛙助手来识别这个 iTunes，识别手机的一个 ID，它起这个作用。OK，重新装了 iTunes 以后呢，手机连到电脑以后，它会读取手机的 ID，然后就可以安装了。在上面安装以后，这个牛蛙助手就被安装到这个手机上来了啊。那我们打开一下这个牛蛙助手。OK，到这个界面以后的话呢，这个地方需要一个 APA 签名啊，APA 签名，我们点 APA 签名。OK，到这个界面以后的话，到这个界面以后的话，需要把你的文件来签名啊。我们先点右上角的加号。先点右上角的加号，因为这个我已经这个导入过 IPA 的啊，就是用我的那个苹果手机的 ID，已经成功的导入了这个 IPA 的，所以说这个地方点加号的话呢，它直接就它可以导入文件的了。那这一边网页下载链接下载导入 IPA 什么东西的啊，这三样东西呢都是你导入 IPA 的一个途径。那么我是选择什么呢？我是选择 include，我是选择 include。我在 include 云盘上呢，我已经
我已经上传了这个 TikTok 的这个 IPA 文件在上面啊。那么上传完以后的话呢，那在手机这个地方导入，那打比方第三个导入 APA 的时候，导入 APA 的时候，那它自己就会读取你手机的 Include 云盘上的文件，那就是这一个了 TikTok。那 TikTok，那导入成功，那导入成功，导入成功了以后呢，你再点它，要给它签名。那这个地方点签名，那点签名到这个界面的时候呢，这个地方你可以更改它的一些信息啊，你可以更改它这些东西，名字啊这些东西你都可以更改它的啊，都可以更改它。那你也可以不更改啊，也可以不更改，没事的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地方就是我苹果的一个 ID 啊，那这个地方点立即签名，那这个地方它显示正在解压，那解压的过程中呢，不要锁屏，不要退屏，让屏幕保持点亮，那否则可能会失败。那这个过程的话，根据你的手机啊、性能、网络的快慢，啊，现在正在制作证书，正在签名，那速度很快的，正在打包。这个速度前前后后可能需要一两分钟啊，在这个过程中呢，你时刻要注意你的手机，不要让它锁屏了，可以屏了。OK，这个地方签名成功，啊，签名成功。那这个地方你点击去安装，点击去安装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啊，我已经安装成功了，安装成功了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显示是什么？6天，6天啊！因为我没有卸载，我只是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我昨天晚上已经安装成功了，昨天安装成功了，所以说这里剩了6天。假设6天到了以后的话呢，你就再点开这一个，然后重新签名就可以了，继续使用就行了。这个就省掉了说，你手机必须每次要连电脑啊。很麻烦的，这个在手机上本身就可以弄的了。OK，大家看到手机上已经安好这个 TikTok 的了啊。那么我点开它看一下运行情况怎么样。那在点开之前的话呢，要保证你手机有一个科学上网的环境。OK，打开登录以后呢，这个正常刷是没问题的啊。正常刷是没问题。也就是说，7天以后呢，大家再到手机上去签下名就行了，使用就很方便了。OK，今天的视频就介绍到这里。假设我的视频对大家有用的话，请大家帮我点赞关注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